大家好，我原子今日为大家带来的是乃色杀夫案。对于很多人来说，如果另一半为你递上一杯自制的饮品，都会满心欢喜地饮了它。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这杯饮品可能暗藏杀机？在2003年，大潭阳明山庄就揭发中乃色杀夫案。究竟当事人是怎样利用乃色加害丈夫呢？她又为什么要向丈夫狠下杀手呢？今天我们就一起回去这宗18年前的案件。阳明山庄是位于南区大潭水塘道的豪宅屋苑，亦是香港地势最高的屋苑之一。居住在这里的人多数都是上流人士，非富则贵。而今次这件案件的两个主角 Robert 和 Nancy 就在这里的住客。Robert 案发的时候40岁，在1963年出生于美国一个富裕家庭，自幼聪敏过人，在5岁的时候已经识得心算。当他在纽约读大学的时候，就结识了一个比他小2岁的 Nancy。1964年出生的 Nancy 亦都是生于美国，他们两个人相当投契，一拍即合，同学亦都觉得他们非常登对，所以在1989年仲未毕业的 Robert 和 Nancy 已经结为夫妇。在事业上， Robert 一直都平步青云，不单止一毕业就顺利入了著名的高盛集团工作。在1997年金融风暴，亚洲经济崩盘，高盛更加派他来香港，将公司千载难逢的赚钱机会交给他。于是 Robert 就带埋 Nancy 一起来香港，凭着他精明的投资策略，成功在香港飞黄腾达。在2000年，他更加被美林证券垂青，挖角聘请为全球投资总经理，事业上一帆风顺，更加同心爱的妻子育有3名年幼的仔女。在外人来看，这一家人正享受着天伦之乐，但是 Robert 怎都估不到，等着他的正是客死异乡的下场。忙碌的 Robert 几乎将全部时间奉献在工作上面，而 Nancy 就自己一个在屋企照顾3个仔女。直到2002年底， Robert 察觉到同 Nancy 相处的时间越来越少，开始担心两个人的感情转淡。去到2003年，香港人的噩梦终于发生，非典型肺炎，即是 SARS 爆发。3月的时候， Nancy 为了避开疫症，就带3个仔女一起回美国， Robert 就因为工作关系只可以留在香港，两夫妇开始分居生活。不过他始终对太太不放心，于是在他部电脑上面装了监察软件。有一次他同妻子进行长途电话的时候， Robert 察觉妻子谈吐很不自然，令他怀疑妻子出轨。 Robert 于是打开监察软件，果然发现 Nancy 经常用电邮和电话联络一个叫做 Michael 的男人。为了查明真相，他聘请了美国当地的私家侦探去监视和调查他妻子。经过一段时间的追查，侦探向他汇报结果，发现他妻子在美国的确有一个叫做 Michael 的情夫，是一个电视安装工人。事实上， Nancy 对于要搬到香港生活已经早感到不满，加上 Robert 长时间工作，成日都不在屋企，所以他对丈夫的感情已经所剩无几，只是眷恋住他的金钱。 Robert 得知妻子出轨的消息之后非常伤心，不停地向好友倾诉，担心妻子会带同3个仔女离他而去。不过他没有立刻同 Nancy 对质，心里面想可能妻子在美国觉得寂寞才会产生一时错念，所以愿意同他和好。Robert 打算在疫症结束之后，等 Nancy 回到香港的时候先再作决定。在2003年7月 ,SARS 病毒已经受控， Nancy 和3个仔女一起回香港。自此之后， Robert 就不断观察妻子的电脑记录，发现他曾经搜索关于药物和死亡的网站，还找到他收藏了4种抗抑郁药物和安眠药。Robert 对于这件事觉得非常之奇怪，所以再次联络当日调查 Nancy 的侦探。侦探提醒他，他妻子的举动可能是向他落毒。 Robert 想翻起之前有一天他放工回家之后，就像平时地倒了一杯威士忌品尝，
但系就发现当中嘅味道非常怪异，而且佢好快就觉得好攰，仲神志不清。侦探怀疑 Nancy 当时已经喺酒樽落毒，即刻劝佢对酒樽同埋威士忌进行测试。但系 Robert 深信同自己相爱多年嘅 Nancy 系唔会毒害自己，所以就冇听到侦探嘅劝告。直到2003年9月 ，Robert 发现 Nancy 一直都利用一部新嘅电话同 Michael 通讯。Robert 原本以为 Nancy 翻香港之后就已经中断同情夫嘅联系，从此之后佢就意识到妻子已经唔再爱佢，对佢嘅信任亦都彻底崩溃。于是佢就委托律师拟定离婚协议书。Robert 自知自己工作繁忙，难以照顾仔女，所以在协议书提出离婚之后，仔女由 Nancy 管养，而他自己就会另觅住所，但是就有权在每个周末探望仔女。时间来到2003年11月2日， Robert 终于下定决心带同离婚协议书向 Nancy 提出离婚。但是奇怪的是，当时妻子没有应承，但也没有任何激动的反应，他只是沉默地走到厨房。 Robert 以为妻子只是好像平时地准备膳食，以为他想在律师在场的时候先讨论离婚事宜。没多久， Nancy 就叫个女拿了杯草莓奶昔给 Robert， 他接过奶昔之后没有丝毫怀疑地就将它喝了。但是没多久， Robert 就觉得整身都没有力，所以就回去睡房睡觉。但是他怎么都估不到自己已经一步步地堕入了 Nancy 的死亡圈套里面。之后 Nancy 刻意地叫菲佣带三个仔女出去玩，在这个时候屋企终于剩下夫妇两个人。 Nancy 露出阴沉的表情，看着熟睡的丈夫，终于要实行他部署多时的杀人计划。她拎起了一尊4公斤重的人形金属雕像，对准丈夫的头狠狠地连番重击，她每一下都出尽九牛二虎之力。对着眼前这个结婚多年的丈夫，她竟然没有半点留情。 Robert 的鲜血和脑浆即刻溅出，散落到四周的家私和墙壁之上，而头部更加留了5道深可见骨的致命伤痕，当场死亡。将丈夫杀害之后， Nancy 冷静地将房间入面的衣物摆设散满在地上面，刻意地将现场布置得非常混乱。除此之外，她也没有即时处理 Robert 的尸体，还竟然就这样将尸体放置在睡房入面，一起生活了3日。在这3日，她就好像平时地照顾3个仔女，看下去并没有异样。不过 Nancy 千叮万嘱菲佣和她的仔女不要入她的睡房。在3日之后，即是11月5日， Nancy 买了一卷8尺长的大地毡，她先用胶袋和胶纸将成具尸体套住，再用地毡将它卷住，最后用纸皮和胶纸将地毡两边封起。之后她就吩咐工人将地毡连同其他家私搬到屋苑的储物室。第二日，即是2003年11月6日， Nancy 在父亲陪同之下到香港仔警署报警。她表示11月2日和丈夫发生争执，丈夫暴打完她之后就愤然离家，失踪至今。同一日， Robert 的同事 David 亦都向警方报警，她表示 Robert 正是处理一宗涉及8亿港元的生意，突然间失去踪影，担心她被人绑架。 David 报案之后，令案件由家庭纠纷变成涉及绑架和商业罪行的重案，警方不敢怠慢，即刻展开调查。正所谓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就在报案当晚的10点，警方突然来到 Robert 的住所调查。 Nancy 按警方要求带领他们到睡房，发现里面一片混乱。他就解释在11月2日的时候，丈夫和他就在睡房发生冲突，所以令物品散落四周。令警方觉得可疑的是，自从入屋之后，他们就察觉 Nancy 整晚都表现得异常紧张。于是警方暗中向菲佣查问，发现事实上在11月2日之后， Nancy 就吩咐菲佣不要入睡房。加上 Nancy 紧张的态度，令警方怀疑 Robert 的失踪和 Nancy 有关。警方随即翻看屋苑入面的闭路电视，发现 Robert 自从10月31日夜晚回屋企之后就再没出过去，
换而言之， Robert 的去向只有两个可能性，第一，他仍然在阳明山庄里面，第二，他被装载在大型物品里面运了出去。于是警方向阳明山庄管理员问及这几日有没有人搬运大型物品，其中一个主管就回答，在10月5日的下午，他曾经带同三名 Nancy 聘请的工人将家私搬运到屋苑的储物室。奇怪的是，他记起当中有一卷很重的大地毡，还隐约闻到咸鱼味。之后警方就即刻去到储物室搜查，点知他们刚刚打开大门的时候，就已经闻到一阵强烈的臭味。他们发现味道的源头就是那卷大地毡，而地毡表面已经渗出腐臭的液体。警方将地毡打开，竟然发现 Robert 的尸体就在里面。他们即刻将尸体和地毡送到殓房验尸，还将 Nancy 拘捕。面对警方盘问， Nancy 竟然讲出一个截然不同的故事。她承认自己杀了丈夫，但是只是自卫杀人。她说 Robert 是一个瘾君子，还经常虐打她。在11月2日， Robert 说她已经申请离婚，而且打算带走三个仔女。她手持棒球棒威胁她同意离婚。 Nancy 打算追问离婚原因， Robert 就率先发难，挥棒打向她。一直挨打的 Nancy 就拿起雕像反击，错手杀死 Robert。 很明显，他的讲法得不到警方的信任。根据法医报告， Robert 是被宠物连续攻击头颅5次致死。在正常情况之下，头部攻击会用手去抵挡，但是他双手没有任何抵挡攻击的痕迹，所以相信他在昏迷的状态之下被袭击。这一点和 Nancy 讲法完全不吻合。同时，化验师在 Robert 的体内发现几种药物，都是 Nancy 本身有服用。警方在调查期间亦都向一个邻居探问，邻居表示他曾经饮过一杯 Nancy 制造的奶昔之后就非常之疲倦，还睡了好久。警方相信他先用邻居做测试，再向丈夫落手。后来警方联络上 Robert 的私家侦探，知道了 Robert 曾经饮过怀疑被落毒的威士忌，就更加确定这个推测。虽然 Nancy 一直坚持自己是自卫杀人，但是种种迹象都显示他是有心将 Robert 杀死。在调查期间，警方发现 Robert 曾经在1998年立下遗嘱，遗产全归 Nancy 所有。警方相信这个就是驱使他下毒手的原因。另外，警方亦怀疑一直同 Nancy 通讯的 Michael 教唆佢将丈夫杀害，但是由于冇办法知道两个人通讯的内容，所以都未能够证实呢个推测。喺两年之后，亦即系2005年，案件喺高等法院开审，经过多日嘅审讯，陪审团一致裁定 Nancy 谋杀罪名成立，判处终身监禁。他继承 Robert 接近9000万的遗产，但是余生只可以在狱中度过。在往后10几年， Nancy 不断动用这笔遗产，请来了世界各地优秀的律师为他上诉，但是直到2018年，他所有的上诉亦都被驳回。 Nancy 虽然手持巨款，但是金钱始终没办法洗去他当日犯下的罪行。 Robert 和 Nancy 一个被杀，一个被捕，而经过男家和女家的多番争议之后，决定将三个仔女交由 Robert 的哥哥 Andrew 照顾。但是 Andrew 亦都祸不单行，他先被揭发诈骗被捕，再被发现死在屋企。初时警方怀疑他同样受到妻子的谋害，但经过调查之后，证实他是受不住诈骗罪的压力而自杀。最终 Andrew 的妻子 Haley 担任了三个孩子的监护人。由于整个案件曲折离奇，吸引了世界各地传媒关注，甚至有荷里活导演编剧到法庭旁听，将事件改编成小说和电影。一个看落去幸福美满的家庭就是这样瓦解。有人认为 Robert 和 Nancy 在疫症期间分隔两地，是促成悲剧的导火线。当伴侣不在身边，若然大家都没有好好地沟通，坦白地说出自己的感受，就会加深关系的裂口，而当裂口没有及时修补，就会酿成不可收拾的后果。
多谢收睇呢件案件，在下面留言话俾我知你对呢件案件嘅睇法，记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原子档案呢个 channel， 我哋下次再见，拜拜。